不夸张的讲，印度是飘了，一条高速公路的建成就以盛大飞行表演来庆祝，幻影、美洲虎等军机在上空进行盘旋，这或在彰显着印度离全球其所称的第一军事强国好像越来越近了。越来越多的突破或让印度有了底气，竟然公开打脸美国，要接收俄罗斯的 S-400， 再次把美国的警告当成是耳旁风。而现在印度又无视印太领域局势的紧张，和法国进一步加强合作。据悉，法国最强大水面战舰亮相孟买港，舍瓦里亚保罗号的到来无疑是彰显着法印关系更进一步以及两国的密切联系。除了海面的军事合作加强外，两国在空军也进行了大场面演习。在西海岸上空的大型部队交战演习中，双方再次进行了宣誓。法印这两大动作侧面也反映着印太的局势会变得更加诡异，很有可能迎来多事之秋。相关人士对此分析，法国频繁出现在印太领域，或也打着平分一杯羹的想法。美国经常性的派遣军舰、航母在印太领域找存在感，试图将这件事情变为常态化。而从英国的角度上看，其也在效仿美国的做法。在美英的影响下，德国和法国纷纷表态，想要进一步增强在印太领域的影响力。作为印太领域影响力之一的国家，印度无疑成为一大香饽饽。法国也打算通过笼络印度，间接来加大对印太局势的影响。法国军舰亮相于印度，明眼人都看得出来，法国的意思就是想为自身在印太领域行动制造一个合理的借口，而这自然也引来了印度人的关注，并发起了热议。印度一篇文章指出，法国驱逐舰的到来无疑是印度海军与法国海军合作的一大推进。当然，印度人的看法不会像印度所表现的这么乐观，有人对法印合作持有怀疑的态度，认为印度应该将武器国产化提到日程上来，而不是通过简单的合作妄图来提高自身的档次。所谓的合作在真正的实力面前根本就不值得一提。也有人嘲讽法国的能力没有多强，印度竟然指望着法国，这太让人惊讶了。毕竟在中国航母面前，这艘军舰真的是小巫见大巫。换句话说，法国在这方面远远比不上中国。总之，印法两国表面是军事合作，但归根结底还是各怀鬼胎。有句话说得好，没有永远的朋友，只有永远的利益。从长远上看，印度与法国等西方国家进行军事合作，这简直就是损人又损己。希望印度能早日认清现状，不要再加剧印太领域紧张氛围了。随着大国对抗的不断推进，美国的动作也越来越多。众所周知，在对抗这件事上，美国的优势之一就是拥有众多的盟友。在意识到单靠自己无法再成功阻止中国崛起时，美国就开始拉拢盟友，大搞盟友秀。据《环球时报》最新报道称，日前美国联合日本以及韩国共同在华盛顿，从美国邀请的国家中就可以明白这场会议的中心议题。无论是日本还是韩国，其都是美国推进亚太战略的重要一环。因此，这一场会议也被美国视为加强美国亚太盟友体系的重要一步。不过理想很丰满，现实却往往很骨感。一场本来加强对抗共识的会议，最终却向外界展示了美国同亚太盟友之间的巨大分歧。据报道介绍称，因为日韩之间的矛盾，双方均缺席了美国计划中的三方联合新闻发布会。可以说，日韩在美国地盘上不留情面，也让东道主美国尴尬极了。值得指出的是，这也是对美日韩三方联盟的一次公开警告。在本次会议上，日韩的矛盾被无限放大，除了岛独问题外，日韩之间还存在更加难以调和的历史遗留问题。可以预想到的是，这一矛盾短时间内无法调和，连美国出面也不行。而会议上的另一个细节也表明，不止日韩之间有矛盾，美国同盟友韩国之间也存在诸多的矛盾。在被问及是如何看待中国时，韩国表示中国是战略合作伙伴，并对这一合作关系的未来表示美好期待。从这里也可以明白，随着中国影响力的不断增大，美国想要在亚太推进对抗中国这一共识将会面临重重阻碍。美国遭遇的这一尴尬局面也在网络上引起了众多的讨论。其中一个网友脑洞清奇地表示，这难道不是日韩上演的苦肉金蝉脱壳连环计？言外之意，这是日韩不愿对抗中国而故意演给美国的一出戏。尽管双方合谋这一出戏的可能性很小，但是从某种程度上来说，日韩确实有不愿跟随美国对抗中国的现实原因。美国的一系列表现已经让日韩明白，他们不过是美国推进大国对抗中的一颗棋子。一旦亚太真的爆发战事，美国就不会冒着被打击的风险拯救日韩的。到那时处于对抗前沿的日韩，无疑是成了大国对抗的炮灰。近期来，随着中俄两国的关系日益递进，美英就开始对中俄的友谊开始下手了。此前我国发射了一颗普通的航天器，但这样的消息却成了英国媒体用来抹黑中国形象、挑拨中俄友谊的一个发力点。英国金融时报一再炒作这是中国发射的高超音速导弹，还宣称这会威胁到国际社会的安全。
此外，他们还向俄罗斯总统府克宫传达信息，声称这样的举动是中国的潜在威胁，会涉及到俄罗斯的安全。但是克宫发言人佩斯科夫并没有买账。随后，美国也开始向中国挑拨中俄之间的友谊。近日，美国政府以及多位高官指责俄罗斯的反卫星武器试验，认为俄罗斯在近地轨道上制造了大量垃圾，威胁到了国际空间站航天员的安全。对此，美国航天局局长比尔·尼尔森还特意强调，俄罗斯这样不负责任的行为很可能会威胁到中国空间站的安全。有相关分析称，如今世界格局大致已经形成了中美俄三足鼎立的局面，或许单从读者的角度来看，可以说是形成了中俄和西方的对立面，所以他们就开始对中俄的友谊不断挑拨，因为只有将中俄两国分散，他们才能更容易的打压。不过我们也清楚的知道，以美国为首的西方国家的良苦用心，因此我们也不会轻易上当。中俄两国关系并非盟友，但胜似盟友，所以西方还是早日放弃这样的想法为好。值得注意的是，面对英美的挑拨，俄罗斯总统普京近日也再一次表态，宣称中俄两国的关系已经达到了历史最高水平，今后还将继续扩大两国合作来应对西方的挑拨。据消息报道，近日普京在俄罗斯外交部委员会会议上发表讲话时表态，现在中俄的关系已经达到历史最高水平，具有全面战略伙伴关系的特点，但是这种关系并不是每个国家都喜欢的，一些西方国家正在挑拨这种关系，所以俄罗斯将与中国朋友在今后的发展中加强合作来应对这种挑战。总之，我们还是奉劝一些西方国家应该正视国际关系，不要逆世界潮流而行，任何企图破坏世界稳定发展局势的国家都不会有好的结果。在11月19日的社交媒体上，一则来自华盛顿的消息让不少吃瓜群众看了一个乐呵。这件事就是美国大搞盟友秀，结果最后却只剩美国独自唱了一出独角戏。据官方媒体《环球时报》11月19日消息，在时隔4年后，美国再次拉起日韩重新搞了一出三方联盟，邀请了日韩副部长级官员前往美国华盛顿进行面对面磋商，试图继续拉拢韩国一起给中国添堵。可惜，美国的算盘确实精彩，但是显然盟友们是不打算配合唱这一出戏的，所以在这一次磋商会晤上，日韩官员直接当场翻脸，在华盛顿大吵了一架，以至于最后三方结束会谈后的联合发布会上，只剩下了一个美国副国务卿舍曼在那儿尴尬地唱了一出独角戏，日韩官员结尾出席。不得不说，这次日韩还真是直接把美国的脸面放在地上踩，毕竟美国这次搞的美日韩三方联盟，目的自然是为了所谓的亚太盟友体系，在会议中自然是没有少得聊有关中国的话题，可以说这就是一出唱给中国听的盟友秀。必须要指出的是，在这次会晤上，当日本一再提及半岛问题的时候，从美国一再敷衍的态度中就能够看出，这次会晤的重点是拉拢韩国。所以这次日韩翻脸，虽然普遍认为是此前韩国和日本历史遗留的问题，以及日前韩国警察厅厅长登上日韩有着领土争议的独岛，和随后韩国防长登上了位于独岛附近的玉林岛，并巡视了一遍韩国驻守在当地的军事基地一事，引发了日本的极度不满，因此直接导致了日韩在华盛顿翻脸。但是从另一个角度来说，这次何尝不是韩国主动不想掺和进美国的亚太事务中呢？从此前韩国的种种行动中可以看出，韩国是一点都不想得罪中国，所以一直以来美国所有的拉拢都给躲过去了。甚至在这次会议上，韩国也一再强调自己一直在努力加强维护和中国的良好关系。有分析人士指出，这次韩国就这么恰到好处的突然登上日韩争议领土，或许是其一是为了躲避美国又一次拉拢的行动，其二则是给最近野心正盛的日本一个警告。最近日本屡屡在领土问题上和中俄发生争端，甚至一直在升级军事力量，作为同样和日本有领土争端问题的韩国，自然不会无动于衷了。而且就在前不久，韩国总统候选人李在明直接呼吁永远不能信任日本人，坚决反对美日韩三方联盟。韩国小学生反日情绪高涨，画了一幅幅消灭日本人这样极度反日的画，在国际社会上引起热议。就此而言，不得不说，美国选择美日韩联盟还真是一个相当糊涂的决定。